春光明媚的三月，正是樱花绽放的好时节。湘博榕公园呢，就特别举办了赏樱园游会，带给大家呢更多春天的喜悦。寒冷的冬天已渐渐远离，春暖花开的季节即将来临。每年在二三月时，位于罗兰岗的湘博榕公园 Shabarum Regional Park 樱花盛开，游客不需要到日本就可以享受到浪漫的赏樱乐趣。湘博榕公园赞助基金会表示，将于3月8日举办樱花盛开园游会，届时将有应景的日本鼓、中国民族舞蹈、太极拳、舞狮等精彩节目。每一年的2月到3月的时候呢，樱花盛开，那我们基金会呢就跟公园管理处就合办这个樱花的这个盛开的园游会，路线你只要从大门进来啊，那我们就会有童子军呢就指导你往哪里去，那到里面就有一个舞台，然后会有非常多的表演，也有抽奖，这个抽奖呢是由 Sepcho 这个公司呢提供有50寸的大电视供抽奖，还有呢我们有很多厂商赞助，我们有非常多的礼品供抽奖，那这个活动呢主要是多文化的这种特色我们希望是介绍给各族裔给社区。湘博榕公园 Shabarum Park 位于罗兰岗 Colima 和 Azusa 大道交界处，地广树多，草坪大，同时有特定的步行区，平时聚集各族裔民众在这里做太极、舞蹈、散步、游乐等活动，有时候还可以和可爱的小松鼠不期而遇。这个湘博榕公园呢是位于罗兰岗Azusa 跟 Colima 的交界处这个占地呢有700英亩里面呢树木成林，而且是有200多棵的樱花，还有这个梅花树。这个公园呢很多的活动像登山活动呢，他们可以从这里一直可以走到西来，是大概2个多钟头，往西边去呢又可以再到这个Fullerton 的交界那边，那里面的都是没有开发的树木跟森林。这个是有健身的器材给就在设在入口的地方，小孩子玩的地方有分布，有大概有4个地方。罗兰岗湘博榕公园樱花盛开园游会的时间从上午10点到下午4点，免费入场，停车费6元，有兴趣的民众可以踊跃前往参加。中网电视采访报道。